好，那么接下来呢，我要跟大家介绍这幅作品叫《张之精灵》，因为我的画面呢，我所描写的是牛张之，而且是森林里面的牛张之。好，那么我用一种非常缤纷的一个色彩来表现这个大家很少见到的一种菌。那这个整个画面呢，其实它的色彩是活泼而浪漫的，所以它的运用就非常的广泛咯。那这幅画也有做成诗经，那我可以示范给大家看。你看原作跟诗经。好，那这个诗经呢，如果它是纯蚕丝的哦，搭在这个衣服上面呢，其实它是非常好穿搭的。那现在防疫期间大家都需要戴口罩，连我的口罩都是跟艺术品有关哦。所以生活美学就是可以让我们运用美的元素，然后让生活呢变得更加的美好。好，那就介绍。